你便出现在了阎罗王的书房，这一切太过于巧合了，很难不让我起疑心。但是很奇怪，心随境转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在说服我自己，我要相信。 但是我知道，你让我做的每一件事情，其实都是在利用我，为你铲除异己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一定是陵园出了什么内乱，所以你找到我，不过是想借刀杀人。你既已看透了一切。 为何不打发我离开？你说呢？其实我很想知道，那天在白驹镇赌坊，若是你遇到的不是我，而是我的同门，对你来说是不是也一样？云霞。 我从没想过要害你。我相信你。虽然你骗过我，利用过我，但是你从来都没有害过我。你知不知道？你那天不辞而别的时候，我很难受。但是，我后来想通了，这就是你。 做事情永远是那么干净利落，手起刀落，绝不拖泥带水。这就是我喜欢的你，你就是这样。别说这些了，说这些没有意义。我今天来是要有要事跟你说。对你来说没有意义，对我有。 你回答我，跟我在一起那么久，你是不是一直都在演戏，一直都在虚情假意，从来没有动过半分真情？现在林渊遇到了什么问题？ 出了什么内乱？你说给我听，我帮你解决的。我希望当一切风平浪静的时候，你还能回到我身边，好不好？真的不可能了。<laughs> 什么叫不可能？ 你要是违背了凌渊的门规，我帮你想法子。有任何人针对你，我可以帮你除掉他。只要我们两个人心在一起，有什么事情解决不了，有什么牢笼冲破不了。就好像你今晚来一样，难道你就不担心凌渊后面有人在跟踪你？怕我就不来是。这就是我认识的舒亚楠。你错了，我叫顾莲漪。 凌渊寇老阁主诞下一儿一女儿,儿子寇元杰，女儿寇涟漪，那又怎么样？林渊大小姐，我们重新来过好不好？我背后是凌渊的百年基业，是岌岌可危的寇家，我要听命于母亲。 和命运捉弄从前我想借你之手来制衡的人，母亲现在让我跟他一起来制衡你。这就是我今天要来告诉你的。从今天起，我就是你的敌人。忘记舒雅。 那你为什么要带着我送你的簪子？天黑，故人未归，晚风读不懂伤悲和憔悴，雨坠，遮掩难美。 夜雨雾里难掩是伤悲，翻开一纸江南，谁挑灯将青雨色来渲染？